下面呢，我们来针对这个16 Plus 的这个主板呢，如何进行分层，以及 CPU 如何来进行安全的一个拆解呢？首先，我们用加热台呢，把主板放到这上面来，调到180度，温度我们调到180度，180度我们先启动啊。那么在这里到达180的时候，或者是说到达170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风枪375度在上面辅助加热。完了，配合我们这个国风汇的这个3号刀，3号刀呢，我们像这个位置，你看这里螺丝孔，这里螺丝孔，这里螺丝孔，这里螺丝孔。那我们在风枪预热的过程当中，以及主板焊盘在预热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等会这个刀呢从这里慢慢进去它松掉，这个胶只要软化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板子从这边抬起来啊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更高的温度，但是温度越高呢，它这个存在的风险就越大，爆隙的可能就越大。但如果用375呢，用这个温度来辅助呢，它效果就更好。因为毕竟拆 CPU 分层安全第一啊，你要是说温度太高了，中层全爆隙短路了，那就麻烦了，是吧？好，现在我们还要在100多度啊。3号刀呢非常好用啊，它可以拆带胶的芯片，也可以呢我们做这个整个维修当中的这个分层。因为我们真的每一把刀呢都有教学，你们都可以去看一下。好，现在你已经160度啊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在风枪上面呢，风枪呢在上方均匀加热，吹它的4周。在吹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刀呢在那个螺丝的位置往里面插，看一下软了没有。现在我们可以进去了啊，大家不用害怕，也不用担心啊。你180度没软化的话，代表它没融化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慢慢的可以起来了啊。好，这个刀呢往上面抬一点点啊，好，就可以这样子拿下来了。这时候我们看到这里都非常的漂亮啊，也没有爆隙，都非常的完美。这里也非常漂亮，非常的完美啊！这样子拆下来的呢，就非常的安全。所以有些老铁他喜欢用非常高的温度，但是温度高必须要搭配这个什么呢？速度要快。来，用国风汇的这个超能夹的夹具啊，我们来夹起来，先来给它拆 CPU。来，我们先刮边胶，350度50的风刮边胶，用国风汇的1号刀。在16上面的这个胶呢特别的硬啊，明显比其他机型要硬，所以你一定要控制好温度啊。如果温度没有控制好的话呢，一拆下来就要么点没有了，要么就是皮全部掉完。这个胶已经刮完了啊。那我们在拆的时候呢，用国风汇的刀无影的支点撬刀，也就是我们的5号刀啊。这把刀呢，我们主要是作为一个支点，来给到这个 CPU 呢一个力，完了给我一个力，可以敲起一个地球。好，那么我们在拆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这个刀呢不要太下去啊，那我们就尽可能什么呢？就是到达一个点之后呢，你就直接往上面这样抬就可以了。啊，当抬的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抬这边，因为这个肯定力度要会大一点点啊。395度90的风来对着这个 CPU 吹啊，温度一定要够啊，要尽可能保 CPU， 不要保板底啊。我们把刀放到这个位置啊，在上方均匀加热，一定要均匀啊，尤其是角落啊，每个角落必须要加热到位。没有加热到位的时候呢，就不要去撬，因为那样子会掉点啊。好，你看这样拆下来就非常的漂亮。不会断角，也不会掉点，非常的干净啊。16的 CPU 呢就这样安全拆下来了啊。现在我们来给 CPU 刮胶，也是用到我们国风汇的这个夹具啊，超能夹的夹具。因为这个夹具是不管是夹什么主板都可以啊，苹果的、华为的、安卓的全系列，以及芯片，还有我们说的无人机都可以去夹，所以叫做超能夹夹具。夹好之后呢，我们的芯片它不会松掉，就是加热的过程当中它也不会松掉。用烙铁290度，先把它这个锡给它脱掉，再用国风汇的这个4号刀，专门刮主板胶，350度啊，同样的把刀可以立起来啊，风枪一定要跟着刀走啊，同时也可以往前推啊，只要你的风枪跟这个刀是同步的，它就不会伤到 CPU。所有的胶已经刮完了，那么这点鱼胶呢？你看啊，我们就用国风汇的这个刷子啊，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，这个刷子轻轻一刷就刷没了，看到没有？用我们这个刷子啊，这个刷子也是我专门去定制的，完找到目前行业整个里面最好的一个毛啊，完了也不是太硬，也不能太软，太硬了伤芯片，太软了没效果。
好，这个时候你看我们只要轻轻的刷，你看打在我们的吸盘水，你看只要轻轻的一刷，不会伤到玻璃啊，你们可以看一下不会伤玻璃，非常的干净啊，完美啊。这个16 Pro 的主板分层以及它的这个 CPU 的安全拆装的手法呢就已经教学完了，欢迎大家呢持续要关注我们公会肖老师教技术的账号，我将为你分享更多的技术课程，也同时记住锁定我们的直播间，也会给你分享更多实用又好用的这些工具耗材呀。